身边围绕最浪漫的。这边是岳阳县的一条商业步行街，连续下了2天的雨了，一直是暴雨到大雨，好像要把每个城市冲刷干净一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岳阳县，今天我们一起看看雨后的岳阳。雨后的街道格外的清晰，比较干净，天空并没有泛晴，没有看到太阳出来。我漫无目的的行走在这个陌生的城市，眼睛看着路上比较少的行人，一步一步往前走。荣家湾出站口，这边到底是一个客运站还是一个货运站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了。这还没有骑出2步又下雨了，你说这怎么拍嘛？今天雨一直下，气氛不算融洽，在同个屋檐下，你渐渐感到心在变化。你爱着他，也许也带着恨吧。青春耗了一大半，原来只是陪他玩耍。从前面一路骑出来，这边是富荣东路，我们沿着富荣东路一直骑到前面去。我们还是跟以往一样，围着这个城市骑行一圈，看到什么就拍什么，也不会说刻意的不去拍什么。毕竟一个城市还是特别大的，你要完全把它拍下来的话，还是有很大难度的。很多人不喜欢雨天，它冰冷潮湿，传达着灰色抑郁。但是也有人喜欢雨天，它深沉的热点有点魔力，它无尽洒脱，清扫城市的灰烬。也许从天而降的淅淅沥沥的雨，也会在它滴落的瞬间叙述着每一个故事。其实我也不喜欢雨天，因为它很容易把衣服弄湿。细雨对于我来说是引导者，因为每一场雨，我才会静下心来看这个美好的世界，静下心思来思考每个问题。在我高兴的时候，阵雨是欢快热情的，他会用欢乐的声音向我讲述今天发生的小故事。在我难过的时候，阵雨是悲伤的，但是我们居然在世界上学会了如何去隐藏满心的忧郁，习惯于戴上假面具去应对人情世故。骑到这前面相对高层就特别多了，这边还有在建的。这个小区是荣湾外滩，但没拍一会又下雨了。等下看看往哪边骑吧。现在我骑的这条就是长风路，这边有隔离带，旁边是车辆走的地方。现在我这边只能骑在自行车道上面，这后面也是建了不少的高层。前面目前看到是比较空，可能要骑远一点才能看见吧。这就是前面的样子。这边有牌写的是长风北路，我们就沿着这边骑下去，还是只能走自行车道吧，不能骑到外面去，这里面好像堵住了。看这边走过去，这小兄弟是骑行的吗？好像真的是骑行的，看他带了很多装备，这个下雨天就不容易了。这边还有一个大酒店，前面还有一个圆形的转盘，不知道是什么。对面在新建不少的楼房。洞庭渔歌美食街，我昨天看到这个洞庭渔歌不知道是什么，现在明白了，原来是条美食街。新荣明珠小区，再往前面骑一点点，然后就要左转过去了吧。原来洞庭渔歌就在这里，我们到对面看一下。这是新建的一个商区，好像还没有商家入驻，还没正常营业，都是空着的。这边也是，这边是岳阳县汽车站，前面是候车厅，这是汽车站对面的情况。前面是刚刚一路骑过来的情形，就这样子。岳阳县第一中学，这边还有一个广场，好像是厚德广场吧。出太阳了，一会下着小雨，一会又出着太阳。这前面是体育馆吗？我们现在沿着这前面一直骑回去吧。零星小雨加点太阳，都说不出来是什么感觉。在岳阳县其他的路上面，这种两边的大树是非常多。这个不光是吸尘、降噪、
马路上车辆的噪音都能吸收不少，而且这段阳光也是很好。岳阳县3人民医院，现在转了一圈了，又转回来了。等下我们开车去岳阳市，岳阳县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这也是走过湖南第49个城市了，拍完岳阳市就是第50个城市，然后做一个视频，把所有的城市都展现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这期视频。